哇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外面突然刮好大的风，我得下去看看小狗去。这风一阵一阵的，突然刮了，突然就又停了。去看看小狗哦，又开始刮起来了。我的天！看看小黄怎么样？小黄，哎，你的狗窝怎么都吹没了？啊？你的狗窝呢？狗窝吹哪儿去了？这会儿忽起大风，小黄的狗窝都给吹没了。这花儿在哪儿放的我也不知道。先给它放这凳子上，我去找找小黄的窝。小黄的窝都给吹没了。小黄，你的窝呢？啊，我给你找找，你别凶我，我给你找找，我找找你的窝啊。你垃圾桶也吹没了，噗！哎呀，垃圾桶吹的到处飞，噗噗，卡到这儿。哎，窝呢？你去看看狗窝在哪儿嘞？狗窝吹哪儿去了？这边也没有啊，下雪了，飘雪花嘞。哎，这狗窝呢？小黄，你的狗窝呢？这吹哪儿去了呀？这儿也没有啊。哎，看看小黑，看看小黑，小黑啊，不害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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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了。啊，没事，我来了，啊，来了。别叫了，别叫，我看看宝宝啊，我看看小狗，有这几个像是冻坏了，这几个还行，我刚去把门关上了，还行。哎呦，抱团取暖呢。啊、我不动，我不拿，我就看看他们啊，给他们喂点食儿。这个是燕儿早上给泡的羊奶和狗粮，有点凉了。我去加点热，搞点温的。别叫了啊，乖。去厨房给加点热的，这现在有点太凉了。这儿有热水。稍微加一点，好了，不能加太多，不凉就行了。得给小狗吃饭呀。过来，吃饭来。先抱一个小的，你别咬我啊，可别咬我。我给孩子们吃饭，你别咬我啊。来，尝尝。哦，给宝宝吃饭呢，啊！这家伙跟我不熟。哎，吃开了，会吃了。哎呦，那个也出来了，让宝宝吃啊！你不害怕？你怕什么？你抖什么呀？哎呀，小的吃的真好看，一个比一个憨。好了，你俩先吃，然后再给他们吃。我看看小的，我看看小的，你看小的冻得发抖呢。这家伙跟我不熟，他老觉得我要动他的孩子。我把孩子拿出来给孩子喂饭啊，乖啊，你看多懂事儿，有灵性的很。哎呦，你吃着都踩到里头，哎呀，踩里头去了。再拿一个出来。给孩子喂饭啊！给孩子泡了一盆，全让你给吃了。你让小的吃啥？那你就给小的喂奶吧。全让这大的给吃了。我又把它弄不出去，你看小的都着急了，一个比一个急。回来啦！那羊奶粉在哪儿嘞？
喂，全叫大的给吃了，再泡点，全叫大的给吃了。哎，阿姨，全让大的给吃了啊，全让大的给吃了。行，有，我得给它烧开水。不用开水，有温水，就厨房那温水就可以。那得先搁点粉啊。这多大风啊！哎呀，吹这儿来了，我的天！我刚才说我给他找呢，然后我说我先给那个啥，我先给小狗先一喂，然后，妈，喝热水瓶都看起来了。他给他自己抱进去的。来，哎呀，你把那个我给他拿个垫子。哎呦，我没想到你俩回来这么快。啊，窝都干丢了。等我去给他拿垫子啊，就把这个垫子给他们吧，给小黄吧，我给他垫里头。啊。这个垫子放在车上也是让 Lucky 给踩脏了。小黄，哦，我回来马上就回来了，我刚没给你找到。来，你出来，我给你垫个垫子，快来。垫进去，这下就暖和了哈。哎，好了，小黄这下这个窝就温暖了。你咋不进窝去呀？啊！你看你冻得抖的，去窝里吧，窝里我给你铺垫子了。这傻的呀，这孩子咋这么傻？他对我还是有点防备。你这样，我给你煮点肉肉。哎呦呦，冻得可怜的，我想摸它，我又不敢，这会咬人的。去窝里吧。我给你煮肉肉去啊！这好像是我给他们买的骨头，就它了。在这儿煮吧，收拾一下。是那天在大连那个市场，本来说给 Lucky 买了些排骨。没煮，今天煮了，给几个小狗都一喂。等煮开了，把这浮沫一撇。今天呢，兵哥和燕儿姐他们去店里了，我没有去，我不想给他们添麻烦，所以我就一个人在山庄这儿待着，去帮他们照看小狗。但是那小黄冷成那样，使劲打哆嗦，他不肯进窝。我给他窝里边呢放了个垫子，他也不肯进去，他对我还是有戒备心。流浪狗都是这样，所以我给它煮点肉，哄它，让它进窝去。太可怜了。筷子能扎动了，这个狗吃应该没有问题了。再煮一会儿，就连骨头都煮掉了，可以了，捞出来晾一下。这下小黄应该对我就没有戒心了。晾凉，去把它哄到窝里。啊，那么冷的天它不进窝，你说这孩子。一大盆 ，Lucky 也有的吃了。
先挑2块小的去逗逗它，最起码要让它进窝呀，不然今天确实挺冷的，今天威海降温了。这个篷布又吹过来了，难怪它不进窝呢。可能是中午它这个窝被吹走的时候，它在窝里把它吓坏了。小黄，来，给块肉肉吃啊！给块肉肉吃，吃吧，吃吧，吃吧！我不跟你抢，我不跟你抢啊！还有这块也是你的，不跟你抢，快吃吧，吃吧，吃完进窝去啊！给你窝里边放块大的，好不好？吃完进窝去啊！哎，我刚放那块肉嘞，嘿嘿，这家伙把它叼走了，就是不进窝，它是吓着了。今天大风刮的时候把它给吓着了。Lucky， 该你了，嘿嘿，我还没等到我换手呢，这家伙直接就叼走了。你看，见到肉特别主动。好了，你吃着，我去给小黑拿一块啊。再给小黑拿一块，给小黑拿块大的。小黑还要喂奶呢。哎，这会儿还在飘雪花嘞。今天下雪了，难怪这么冷呢。小黑呀，小黑呀。我来给你哦，我来给你送肉肉了，我来给你送肉肉了，快来，快来看这啥，快来，过来看这啥，给妈，来，跟他也得培养培养感情，给，你吃的啊，不是给孩子吃的，不是给宝宝吃的啊，快给吧，那你出来，快出来来，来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快来。你放这儿，放这儿吃啊！快来，过来吧。戒备心真强，不要给孩子吃啊，那是给你吃的，小宝宝不能吃肉肉的。哎呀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又吹得滴里咣当的响。什么玩意儿啊？听着像是铁皮的声音。啊，不行，太冷了。这会儿风还是很大呀。小黄，你去窝里睡吗？啊，在这睡冷不冷啊？再给块肉肉，来，再给块肉肉，来，过来到这儿来，到窝里来，过来，给你放窝里，去窝里睡啊！来，过来，给你放这儿，快来。放这进去啊，进去睡，进去睡啊，去吧，去吧，进去吧。这家伙，这死活不进去，哎，又跑了。这外边下雪呢，你这不进去让我咋弄啊？
完了，我没办法。这孩子有点固执，我没办法。那咋办？只能等他冷了自己进去吧。我也是实在没办法了。哎呀，我冷的不行了。那你吃吧啊，吃饱了就不冷了。我上车了啊。你说你们多幸福啊！啊，傻妹妹，你说你们多幸福啊！车里暖和吧？小豆芽，想啥呢？想啥呢？